我一踩刹车，它就有异响，但刹车皮是新换的，为什么会有响声呢？量一下盘的厚度，19.9毫米，极限值是19.4毫米，只差了0.5毫米，所以关不了盘了。新盘是没有凹槽的，所以能跟刹车线完美贴合。旧盘它有很深的凹槽，不能跟刹车片很好的贴合，才会有响声的。